我们不管今生多么的富贵，多么的觉得很快乐，但你生老病死这些最起码的没解决了，我们是没办法了，已经生了，老跟死还在那儿等着呢，老跟死啊，衰老跟死亡啊，但是好像大家也不当回事，都老了再说嘛，老了你迟了是吧？生老病死、疾病、衰老、死亡，还这三个危险，平等的在那儿等着我们。是吧？佛说你没解决这些问题，就不算你幸福。定时炸弹一直在那儿呢，是吧？可能得死亡，可能得病了，可能死亡随时会来，谁知道怎么死的，对吧？衰老肯定会来。佛是解决生老病死，这些这根本的四苦，上到王侯将相，下到扫大街的乞丐，都有平等的具备。这四个精神炸弹随时绑在我们身上，而且最重要的是生从哪里来，死到哪里去，有没有未来，这些问题我们也要思考一下嘛。还有生命的意义到底是啥？难道就是吃饱穿暖，吃饱穿暖睡觉，吃睡睡明了明了，白天黑夜白天黑夜，我们吃饱睡觉，吃饱睡觉嘛？这样重复了几十年有啥意义？然后赚钱就是吃得更好，穿得更好，给谁看？是吧？有人看还得瑟一下，没人看有啥意思？自己照镜子也没那么开心，是吧？买个就而且很少，也一天就三餐穿两件衣服，你一天也最多换一次衣服，你换的也累了，是吧？这就没啥意义，有啥意义？生命的意义在哪里？终极的归宿在哪里？为什么我们的心不安？为什么我们这一个人好好的，然后就想结婚，想生孩子，然后结了婚生孩子了，又觉得。这也不安啊，内心也不是很幸福啊，好像也没有个家，好像也没归宿感啊，有时候还不想回家。到底心在哪里，归宿在哪里，这些都应该思考一下吧。这就是修道的开始。所以真正的修道不是解决一些当下的烦恼的，很多心灵课程你学过，都是当前我失恋了很烦或者是什么，哎，解决一些暂时的烦恼，但过两天烦恼又起来。解决一些现实的问题，或者治病也是解决感冒。今天感冒了，你明年不感冒了，还会。但佛学是解决终极问题的，大自在就是再也不烦了。不是你解决你当下要烦或者快乐的问题，是让你永远知道生命的真相，再也不会在烦恼、快乐这些情绪化的状态里的折腾。然后我那些心理学的同学呢，我看个个都苦的苦哈哈的，我说自己都怎么苦成这样的？然后我认识了，最后呢，他们说他们年龄比我大嘛，然后他说他们老早就学了灵性学，说以前是不懂爱自己啊，特别是现在懂了爱自己，你也会爱了，对，你生气了，你还会给自己照顾好了，对，但是那个烦恼痛苦还伴随着你，然后没方向走，不知道往哪里去走。我们懂，不是不懂得爱自己，是不知道怎么爱。你的爱就搞错了，你怎么爱？给自己吃一顿还是吃点好吃的就爱了吗？穿好穿的就爱了吗？给自己配上项链，配上这个坠子就爱了吗？怎么爱？你不懂爱，不是不懂得爱自己，你当然懂得爱自己。大家怎么爱的？吃最好的，住最好的，穿最好的，开豪车住豪宅，这都不是爱自己吗？谁不会呀？而且根深蒂固的爱自己，但不是最后把自己害了。拥有去索取这个世界一切自己想要的，随心所欲，这不是把自己最好害了？欲望永无止境，怎么也满足不了，是吧？贪永无止境，贪吃卖一大堆，永无止境，怎么爱自己？找到真实的自己，这就叫爱自己。你自己是佛，你一直不知道，你不知道佛的话，永远不懂得自己在哪里，自己是谁。你爱的是别人，爱的是。你穿的是穿给一个肉体，给一个机器在穿。如果你找到了本性，你说穿好的、吃好的、住好的，那也叫爱自己，不能说不叫。你穿个破衣烂裳，住在大街上也叫爱自己。你要不懂自己是谁，你怎么都不叫。你头脑每天在变，谁知道上秒的你跟下秒的你不一样？什么叫爱自己？我们经常害自己，随心所欲就是害自己，你以为吗？是吧？每天随心所欲，我今天晚上看个电视连续剧，看到4点。你不是把自己心肝脾肺肾全害了，因为我们头脑太想看了，那个东西太诱惑了。看了一集还想看，看了一集还想看，想看个结果。一不小心看到早上4点钟，然后心脏也不好了，肝也不好了，是吧？这个事情还好，睡两天可能熬过了。有些事一时煮成千古恨，
吸毒，查的戒不了，那不是爱自己啊，查查自己修口里流口水嘛，闻见那个味道挺好嘛，而且那天很烦嘛，哪个人不是哪个人酗酒啊抽烟什么都不是，那天很烦，闻到那个东西说大家都吃了我也吃一口吧，谁会处心积虑的要吸毒，是很烦那天，而且吸了以后觉得自己不烦了，是吧，随心所欲嘛，他不慎重的考虑吸完那一口结果会是什么，可能戒不掉，终身被他控制，但是他不会，他不会想，这不就叫爱自己吗？那不叫吗？那就害了嘛，明知道是毒他还要吃一口，你说馒头吧，咱不知道这个是毒，吃上也没关系，因为不知道嘛，毒人家明明表着就叫毒药，人家说那就叫毒啊，人吃了毒会死的，或者是上瘾的，每天在这样讲你还吸，你说爱不爱自己，因为吃了感觉到这种毒品能让人觉得昏沉，能逃避现实，逃避现实是爱自己的另一种方式，因为觉得自己受不了，所以先把自己逃掉，但是也在害自己，同时我们无法知道什么叫爱，你不会爱，不是你不想爱，你爱不了，你怎么爱，你每天在害自己，就最后把自己害得一塌糊涂，我们这些人都挺好，你看没把自己害了，都坐在这听我，是吧，但是熬夜也是很正常的，吧，有时候 打游戏看电脑看电视连续剧折腾自己，这都是也是一流的，哪儿 不开心去哪儿，啥事明知道完了不开心还要做，就是那样，是吧，你说哎，然后再吃点补品，晚上熬了夜了，明天吃补品像补上来说是，再吃补品买药，买上补品我熬吃它三天，你看补上了吧，精力充沛了，你不熬也不行啊，控制不住嘛，我们不会，我爱自己，不知道活得一活得无名吗？那时候安利制药公司吧，他们就是晚上三四点才睡觉，然后要吃很多保健品，然后第二天，我说这不弄反了吗？我说熬夜熬成这样，我说那我做不了了，我说这个是。你看很多演员，一晚上连续六七天的熬夜去拍片啊，他就得吸毒，他不吸毒根本撑不下来。他晚上他就进入不了那个角色，知道吧，他的情绪都是木的，他的脸都笑都不会笑的时候累的，你让他去表演那个演员那个角色，他必须吸到毒，他就进入就幻境，他该笑的时候他这样笑，他就不无视于周围那种摄像机啊什么，他会进入状态你知道，可以红，但是他忘记了他最终开始投入初心啊，他投入演艺事业到底是想干什么，他是想幸福来的哦，他是想达到他的表演技能达到一定程度，他是想幸福，最后反而成了吸毒的。而那些导演，而那些真正的拍摄电影的那些人，他是想赚钱来的，他只是一棵摇钱树而已，人家把他当工具使，但是他为了红他就得做，他是否能拍拍屁股站起来辞职呢？那些不是他要的，他不想，因为他的头脑野心欲望更大，他宁愿这样熬干自己，但也要红，他也要红，知道吧，要成为红人，但是他是拿着吸毒来去支撑自己那种精神的，因为他想吸啊，他不吸他受不了，他熬不下去，他无法让自己变成演员，他无法笑，无法随时哭，所以他就进去了，就那样演绎啊，很多是因为就算他毁了这个身体他也愿意，你知道为什么，他头脑里边很磅礴的野心，跟那些东西喂不饱他的欲望跟野心，没有这个世界没有东西能喂饱他，除非万人关注啊，除非他在演艺界成为最优秀的，觉得啊，很多人觉得他是最红的，他是红的演员，他的虚荣心就满足了，否则他的这儿的欲望跟野心已经像黑洞，没有东西可以填充他那些东西，他就是哪怕我本来是60岁的寿命，我30岁就熬死了，我死掉呢，我把这个机器就熬死，所以他不怕吸毒，知道吗？他30岁就熬死，但是我是最红的演员，实在熬不下自杀呗。他也要最红，知道吧？扭曲的人格，就他不知道他活着还有别人，他爱他的所有，他的父母、他的兄弟姊妹、他的亲人，他随心所欲，他想怎么样，他就满足自己的欲望，满足完直接死掉算了，爱他的人都会痛苦。知道吧，他妈可以想他妈可以哭瞎眼，
他不没有责任感，他的随心所欲连点责任感也没有。就是我们有时候我们的欲望超越了我们对这个肉体的爱，我不会保护这个肉体，我们的欲望更重，损坏肉体，损坏也缺的，付出一条胳膊一条腿换的那个荣耀需要的。我们的精神层面欲望真的是太膨胀，像只老虎一样，每天张牙舞爪的在那吞噬着我们，吞噬着我们自己呀、啊。他必须付出千百倍的能力才能爬到别人之上。头脑怕什么呢？你知道那都是没有智慧吗？都是无明。生活本来可以更好，因为那些人很优秀，生命本来更好，本来可以在平平淡淡中企业伟大的，就是企业的很辉煌，让他的生命变得很辉煌，他不用那样也可以成功的。你说那什么叫爱自己？人家那种很红的，那不叫爱自己吗？成功了，但是用肉体换的，用吸毒换的，那什么叫爱自己？如果把自己养得肥肥胖胖的，啥也不做叫爱自己吗？也不叫窝囊嘛，大家又骂他，这叫啥也不做，把自己养得肥肥胖胖的，哇，你看人家你还得减肥呢，是吧？人家觉得你窝囊。不是说怎么做对，怎么做也不对，你要没智慧怎么做也不对，所以我们才修正嘛，学佛的智慧，然后乞讨也开心，当昏迷心也开心，你不会那样拼命的做事的，你不会那样子的，活得有支点，在任何地方活得有支点，在空乱之中你也能看清航向，你比如进入一个道场，比如在吴老师那儿，还在我这儿，还在任何地方任何一个公司，你去学心理课程什么，他们都是方法，当下调心的方法，你不会混乱的，这个世界再混乱你都不会混乱，头脑的欲望还有着相的东西才让你混乱，你想怎么样，你要求怎么样，这些都是会混乱的。有别说是懂得佛的智慧了，一个有定力的人，你知道大家都外表嘈杂的像人声鼎沸，很混乱，一片混乱斗闹的打的，他都能如如不断安静的坐着呢。你看那些武林高手那也是定力啊，坐在那儿喝酒不受影响，你看那些武林电影上经常演那些武林高手在那些饭店里啊，周围在打仗，人在把他的桌子都出气飞了，人家还在那儿打盹睡觉，不受影响，因为跟他没关系，你们打你们的，我睡我的觉，他怎么能混乱呢？但是寥寥分明对一切，旁边有个凳腿摔过来了，人家头偏一偏又睡着了，他也知道那凳腿会扎他耳朵，但是不痛，人家偏偏头又睡着。修行修定力就是那样的，寥寥分明，但是不受干扰。我睡我的觉就睡我的觉，那就是武林高，那就是刚开始修定力的那个状态。一切这个世界很乱，声音很杂乱，就像你现在听我说话，但是周围一大堆声音，你看有开门的声音，外边虫子叫的声音，青蛙叫的声音，风吹树叶沙沙声什么，他说你也很专注只听我说话吗？是吧，其他的不打扰你，修行一个人待着也是这样，是一个人待着静心，我静心世界一大堆声音，但是我只专注在自己的静心里的状态，这就止力嘛。现在你是止在我的声音里了，你可以自己念佛号止在自己的声音里一样的，或者止在一个音乐里都一样的，就不受干扰。因为他们跟我说，他们说以前是肯定修过，就坐到那个井里面不出来，然后就皮筋就要出来了，不能坐里面，那个坐里面是那个。啊，我就在说。目前不管你前世修行没修行，显然现在已经混乱了，是吧？没找到头绪的时候，还是先坐坐，哪怕就算前世修过，但是现在也要复习一下吧。你先静下来吧，先不动吧。对啊，先修觉照，先修止力止观。